马上夏天就到了，我们的车装驻车空调有没有必要？然后的话，究竟用什么样的电池比较好？今天的话，以我的经验给兄弟们做一个简单的分析。然后，因为我走了很多的弯路，首先我来说一说吧，这个空调我觉得是有必要装。为什么呢？大家都知道现在的货运行情是一塌糊涂。以前呢，我们都是早上出门，下午配一个货就可以回家了，所以说呢，无所谓，我也从来不睡车上。后来就是因为这个货运市场越来越卷，越来越烂，没办法了，我们放不起了，没办法放空回家。因为以前的运费是6块，这个是米奥，现在3块，3块还属于高价的。如果放空回家，那就是1分钱不挣，所以没办法熬为之，我们才会睡在这个车上。当然了，如果说能回家的情况下，我们谁也不想睡在这个车上。那么睡在车上的话，夏天到了，很多兄弟都硬扛。以前我也是硬扛啊，但是后来我真的扛不住了，因为我岁数一年年的上升了，我也40多了，所以说呢，不比以前了。以前开车不知道累，现在开车跑着就想睡觉，所以说没办法。后来的话，我装了这个驻车空调，然后装完了过后，我觉得我的天，原来吹完空调身上是滑溜溜的，要不然硬扛的时候身上是黏糊糊的。完全不一样，睡眠的质量也不一样。我觉得这个驻车空调有必要装，因为什么呢？挣钱就是为了养命，我们不能为了挣钱的同时把自己身体给搞坏了，你们说对不对呀？然后我们说一说这个电池究竟用什么电池好，要不要带发电机？电池有铅酸电池，有3元锂电，有磷酸铁锂。铅酸电池，原车的铅酸电池，实际上它是一个启动电池，不支持升放电。然后呢，如果说你把它当做一个空调的电源来使用的话，很快就完蛋了。有很多兄弟应该是深有体会，1年一个电池，1年一个电池，所以说它的寿命非常的短，存的电非常的少，然后重量还不轻，非常的重。所以说原车的电池带空调一点都不划算。那么很多兄弟用电瓶车的电池来代替带动这个空调，夏天的话，这个电瓶车电池到底行还是不行呢？电瓶车电池用是可以的，然后用完的旧电瓶呢还能抵换，成本的话是比较低的。但是原车的发电机发出来的电，其实的话直接给这个电瓶车的铅酸电池充电它的电流是非常大的。那么就要装升压器兄弟们，装行车升压充电器来控制发电机的一个电流，达到满足给这个电瓶车电池充电的一个功率，不能盲目的充。然后呢，电瓶车的电池重量是非常的重，反正的话比我们这个磷酸铁锂电池大概是重3倍，体积还大，重量还重，不信你们可以试一试看看。然后呢，它的寿命也是不长，循环寿命也就300次左右，所以说呢也用不了太久。然后的话几年下来，你年换，算起来成本其实并不便宜。然后我们说一说3元锂电，这个3元锂电可以直接排除了，为什么呢？3元锂电会起火爆炸，明白吧？非常的危险。如果用3元锂电，你还不如去用那个电瓶车电池，至少它安全，明白吧？安全最重要，兄弟们。所以呢，后来我就选择了磷酸铁锂电池。磷酸铁锂电池切记千万不要买到什么翻新的电芯，还有就是虚标的，一定要注意，现在市场上的水货太多了。磷酸铁锂电池它的一个寿命非常的长，循环2000次的寿命。我们算一算，一年就算你充365次，一年365天，天天充，你还得用好多年呢。循环2000次的话，得用个多少年呢？我也不知道，大概算一下，6、7年肯定是没问题，是吧？再说了，我们不可能每天充一次，夏天1天充一次，冬天我都是几天充一次。所以说呢，这个寿命非常的长。我一个朋友，然后他家的那个磷酸铁锂电池房顶上装的是太阳能板，他的一个储能电池就是磷酸铁锂的，已经用了8年了，8年还好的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我就是看他那个储能电池用了8年，我才去装了这个磷酸铁锂电池。寿命长，重量轻，然后呢，大功率充电没问题，不需要隔电器，不需要行车升压充电器，不需要什么升压器给它怎么说呢？来恒定它的一个充电电流，不需要，直接可以接着发电机直充。
我现在这个车正在充电，我给兄弟们看一下，我现在充电的一个功率有多大，可能会惊掉你们的下巴。这就是我选择它的一个原因，一个寿命长，一个支持大功率的快速充电，支持大功率的放电，这就是它的一个特点。我带你们看一下，现在充电的功率有多少。我的充电器啊，在我的工具箱里面。现在我打开我的这个风扇在散热。我这个里面有2个充电器，你们都知道的，一个100安，一个50安，2个充电器150安，再给我的这2个电池在充电。然后主电池应该充满了，副电池还缺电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能看到吧，兄弟们？这个主电池马上满了，它的功率现在已经降低了，只有200瓦了。然后副电池现在是1.8千瓦，1.8千瓦什么概念？加上这个200瓦是2000瓦的速度，在给这2个电池在充电。这个充电的功率啊，是吓死人了。因为啊，我们在外面吹空调，缺的就是电。如果说充电太慢，根本就跟不上用。通过自己的发电机，原车的发电机行车充电，能达到1.2千瓦的一个充电功率。我这个车子去年已经用了1年了，发电机没问题，不会像他们说的啊，充着充着发电机烧掉了。反正我用了1年没问题，今年是第2年了。然后呢，就算发电机坏了，400米，很便宜，直接换一个新的。无所谓，那发电机没电了，坏掉了，那车子怎么办？车子没事啊，有2个电池啊，磷酸铁锂电池给发动机供电，最起码能跑个几百公里，没问题。所以说不用担心。再说了，发电机没那么容易坏。然后我们去工厂装货的时候啊，可以借用工厂的拖线板给这个电池补电。还有一个方法呢，就是用那个充电桩的一个转换器，我也买了一个在我车上。然后通过那种慢的充电桩啊，给它转换成220伏的，用拖线板直接给这个电池补电。这样子夏天的话，压根就不需要那个什么汽油发电机。千万不要买发电机，兄弟们，我就浪费了。去年买了一个汽油的，用了1个星期，用1次卖了。今年的话，我又买了一个柴油的，一点用都没有，放在上海又浪费了。所以说呢，这个发电机我觉得根本就用不上。就算没电了，咱们发动车子怠速给这个电池充电的功率也能达到1000瓦，一边享受原车的空调的同时，还能给自己电瓶充电，充电的功率能达到1000瓦。这就是我通过测试的结论，这是我做测试测出来的一个数据，兄弟们，你们想想，一边怠速，一边吹着原车的空调，一边给电池充电，还能达到1000瓦。比如说我这个电池没电了，下午的时候我怠速怠2个小时，那么到了晚上1晚上的电足够你吹空调的了。所以说兄弟们不要走弯路，希望我的经历能带给兄弟们一些帮助。好了，今天呢就跟兄弟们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